有冇冇？喺西乡唔到嘅，係咁大。邊有咁平㗎？係啊，網上有啲嘢。那我这都写了火，你不管你发你。大家都在这无聊啊。大家做的比较无聊的，大家再来。讲我这回了。新疆现在我们起来了，像我们每趟列车呢有20袋，给大家免了。好的，这样给大家不要，这样我就给大家大家每个人都可以。那很方便吗？你多少钱工资呢？那么根据我们的国家政策，大家保持起来了，大家介绍的。那新疆是个好地方，大家都知道。每天的这个时间呢，所以那边的水果花果啊，它的口感质量是特别的丰富。那么像新疆的福建一大岛，新疆的葡萄干，享誉全国，大家都知道。那么我们这款新疆的乌门呢，简单的介绍一下，它里面含有大量的果胶和茶激素。那么茶基食用呢，养颜，那么酸酸甜甜的很好吃，可以起到健体和健胃强化。然后这开大的，开几个东西吧。2.5，这3我给我的那个，都我去了，那没得。没得，我没跟谁的。吃吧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生产日期呢，2017年12月7号。那么它的保质期是1年的，就是说呢，大家吃了可以不用怕过期。而且天山乌梅呢，之前的专家指标高，多少？那么现在呢，经过大面积用的，那么肯定。这么大一袋，现在售价那你看东南1、2、3、4、30元，所以呢，好珍贵。下面我们大家大家都是回家的，除了或者2袋就2适量的那个。大家都可以聊一下，觉得好的。来新疆一个特产，这不也是一个新
大家都可以这个。听得到吗？什么？对呀，2米。我哋咁嘴咪咁先。给你来，来小朋友来，我这还有呢。来，欢迎大家进场啊！没关系，大家都可以品尝一下。觉得好吃的可以给亲好友带上一个。来，尝一下啊！来，先大哥来，新疆的鱼翅，来，给他美点，新疆的乌梅啊。那么长鸡舌可以美容养颜啊。来，这边美女来。阿姨，你看我这手办下来，新疆的一个特产，新疆的乌梅。啊，美容养颜啊。延缓衰老，你要长期食用，也可以泡茶喝，也可以那个泡酒喝，都是很好的啊。来，帅哥来，尝一个来，这边大哥来，天山的乌梅啊，新疆的一个特产，里边帅哥。来吧，没关系，大家可以尝试。开了满水就是开了，如果它是加料的。啊，稍等一下，马上啊。話每觀益佢都有水哦。这是的。而家佢一車咁買。稍等一下啊。